当你看到这个视频时，意味着你正处于一个转折点。也许你对财富有渴望，或许你曾感到困惑，甚至对未来感到焦虑。其实，财富的流动并不如我们想象的那般遥远，它存在于每个有准备、敢于迎接挑战的人的身边。你所需要做的，或许只是在心中播下一个积极的种子，改变自己对金钱的态度，迎接它的到来。许多人一生都在追求财富，似乎财富成了唯一的目标。我们总是看到别人拥有富贵的生活，而自己却因为一些未知的原因感到距离它越来越远。其实，金钱并非一蹴而就，它的到来常常是通过你在生活中的每一个决定、每一次改变逐步积累的结果。重要的是，要以正确的心态去迎接它，而不是过于急功近利。许多人陷入财富焦虑，是因为他们忽略了金钱背后所包含的真正意义。财富并不只是物质的堆积，而是一种对生活的掌控感和对未来的安全感。在我们一生的路途中，金钱为我们提供了许多可能性，它让我们能够追求理想，实现梦想，甚至是为他人带来帮助。财富的积累往往是一个长期过程，甚至比我们想象的更加内涵丰富。无论你现在身处何种境地，重要的是调整自己的心态，保持积极向上的态度，不要让消极情绪限制了你拥抱财富的机会。大家好，这里是智慧人生，记得点赞订阅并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新视频，与我们一起同修福慧。金钱并非万能，它无法买到一切，但它的确能为我们提供许多便利。我们需要认识到，金钱的流动并不仅仅是数字上的变化，它更多的是与我们的态度、信念和准备密切相关。正如水总是流向低处，金钱也偏爱那些张开双臂，准备好接受它的人。也许这听起来有些抽象，但实际上，金钱总会流向那些心态积极、行动果敢的人。很多时候，金钱并不仅仅是数目上的变化，它反映的是一个人内心世界的转变与觉醒。当你开始意识到金钱的价值时，首先要去正视自己的财富观。许多富人之所以能够聚集财富，是因为他们首先打破了贫穷的心态，建立了与财富共舞的心态。这种心态是建立在长期积累、不断学习和自我提升的基础上的，而非一蹴而就的侥幸。这也是为什么有些人在贫困的环境中能够突然逆袭，而有些看似一无所有的人却能在短时间内积累大量财富。事实上，金钱流动的规律并非简单的因果关系，而是对一个人是否拥有接受、管理财富能力的综合考量。它并不止于物质的层面，更多的是一种心理上的准备和一种与财富共舞的心智状态。很多人常常抱怨金钱不属于自己，但忽略了他们自身的思维方式与行动力往往决定了财富是否能够流入他们的生活。要改变财富的流动，首先要改变自己的心态，接受并欢迎财富的到来。这种流动的规律是自然而然的，它源自于对未来的信心和行动的力量。事实上，
金钱有时并不只是单纯的物质，它甚至可以被看作是一种能量，是一种流动的资源。它会选择合适的主人，这些主人通常具备一个共通的特质，他们懂得尊重金钱，知道如何将金钱用得恰如其分，既不浪费也不吝啬。很多人误以为金钱只是为了消费而存在，然而真正懂得财富管理的人知道，金钱是一种能量，它有它自己的流动规律。当你能够理解金钱的流动性时，你也就能够学会如何与之和谐相处。那些掌握财富规律的人，他们往往并不是通过投机取巧获得财富，而是通过智慧和努力让财富自然而然地流向他们。真正的富人知道如何把握金钱的节奏，不急功近利，也不会因短期利益做出决策。他们往往具有更远大的眼光和更坚定的信念，这也是他们能够持续积累财富的重要原因。金钱的流动并非偶然，它总是倾向于那些懂得尊重并且珍惜财富的人。在这种人眼中，金钱不仅仅是交换工具，它也是一种让人们能够实现梦想、提升自我、创造更多价值的资源。因此，掌握金钱的流动规律，尊重财富本身，意味着你也具备了吸引财富的能力。尊重金钱并不是说你要过度依赖它，也不是说你要盲目追求它。实际上，尊重金钱的第一步是对它拥有正确的态度。我们可以看到，那些富有的人往往在管理财富上非常谨慎，他们不会因为一时的欲望而做出不理智的决定。每一笔开支，每一次投资，他们都在思考如何使之增值。他们将金钱视为一种资源，而不是生活的全部。对他们来说，金钱并非终极目标，而是实现更大目标的一种工具。真正的富人不会把金钱当作自己生活的全部目的，他们往往能够理性地看待财富，而不会被欲望所驱使。很多时候，贫穷与富裕并非仅仅是拥有金钱多少的差别，而是心态上的差异。富人往往能够用理性的眼光来看待自己的财富和开支，他们会通过预算、规划以及长期的理财来保证自己的资金健康流动。相反，那些贫困的人往往容易陷入及时满足的欲望中，过度消费，以至于无法积累财富。一个理智的财富管理者懂得在消费与储蓄之间找到平衡，他们不会让自己陷入贪婪的陷阱，也不会被物质欲望控制。对于他们来说，金钱不过是实现更高目标的一种工具，它可以帮助他们完成自己的梦想，投资自己，帮助他人，创造更大的社会价值。因此，尊重金钱的真正含义是理解它的本质，合理地使用它，而不是盲目地追求财富的积累。每个人都可以学会如何把握这种关系，使得金钱成为自己成长的助力，而不是阻碍。与之相对的是，一些人对待金钱的态度往往较为随意。无论是奢侈消费还是不必要的浪费，他们似乎总是觉得金钱是可以轻易获得的。结果，他们无法有效地积累财富，甚至常常陷入贫困的泥淖。而对于这些人来说，
金钱的流动似乎永远停滞不前。穷人往往不了解金钱的真正价值，因此无法掌握它的规律，而富人则深知金钱的使用价值，并且通过合理的规划和管理不断扩展自己的财富。与富人相比，许多穷人对于金钱的态度常常是短视和不理智的。很多人容易在消费上失去自控力，盲目追求短期的享乐，这种心态会导致他们不断陷入财务危机，甚至无法积累财富。长此以往，这种错误的财富观会将他们带入贫困的恶性循环。其实，金钱的流动与我们如何管理它有着密切的关系。每个人的生活方式、消费观念和投资理念都会影响金钱的流动。那些善于理财、管理自己财富的人，往往能够让钱财为他们工作，获得更好的回报。而那些只知道消费、没有理财规划的人，则会发现财富始终离自己越来越远。财富并不会因为你的奢侈而自动来到你身边，相反，它更倾向于那些懂得理性消费、能够为未来做出规划的人。因此，改变财富的流动，首先要从改变自己的消费习惯和心态开始。要认识到，财富的积累不仅仅依赖于收入的增长，更取决于如何管理已经拥有的资源。在这个过程中，理财规划显得尤为重要。许多富人能够积累大量财富，往往是因为他们具备长远的眼光和清晰的财富管理策略。他们懂得如何分配每一笔资金，合理规划支出，确保资金流动的顺畅。而那些陷入贫困的人，往往因为忽视了这些重要的财富管理原则，导致自己在短期的消费欲望面前迷失了方向，无法积累起足够的资产。理财并不是一件难以实现的事，任何人都可以从最简单的日常管理做起。关键在于培养长期的理财观念和自律精神。比如，设定合理的储蓄目标，避免冲动消费，及时进行财务审查，确保每一笔开支都能带来相应的价值。同时，理财不仅仅局限于个人生活的支出管理，它还包括对未来的投资规划。例如，购买保险、投资股票、基金或房地产等，都是为了让财富能够得到有效的增值。而投资的关键是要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制定适合的投资计划，避免盲目跟风。通过合理的投资，我们可以让金钱为自己工作，逐步积累更多的财富。然而，即使具备了理财知识和规划，我们依然可能面临一些外部的挑战，如市场波动、突发的经济危机等，这些都会对财富的流动产生影响。面对这种情况，最重要的是保持冷静和理性，避免因一时的恐慌或贪婪做出错误决策。在投资过程中，我们要时刻记住，不要过于依赖短期的投机，应该更加注重长期的资产配置和价值投资。对富人来说，他们通常不会因为市场的短期波动而做出极端反应，而是保持耐心，持续进行资产的合理配置。而穷人往往容易因为短期的波动而感到恐慌，盲目地卖出资产，
错失了财富积累的机会。因此，要学会在变化的市场中保持冷静，通过合理的风险管理和策略调整，确保财富能够在长远的时间里不断增长。除了理财和投资，个人的能力提升同样是财富流动的重要因素。无论你现在的收入状况如何，最有效的财富积累方式仍然是不断提升自己的核心竞争力，增加自己的市场价值。通过学习新的技能，拓宽知识领域，提升专业能力，我们可以在职业生涯中获得更高的薪资和更多的机会。人们常常说知识就是财富，这句话并非空泛的口号，而是建立在实践基础上的真理。那些通过不断学习和成长积累财富的人，往往比仅仅依赖收入的人更能够实现财务自由。与此同时，提升自己的能力也能帮助我们更好地管理和利用已有的财富。在财富积累的过程中，我们不单单要依赖外部的机会，还要充分发挥自身的潜力，不断寻找自我增值的途径。此外，财富的积累不仅仅是为了自己。一个人的财富一旦得到了合理的管理和增值，也可以为他人带来积极的影响和改变。无论是通过捐赠、慈善，还是通过投资创业，帮助他人实现梦想，富人往往会通过自己的财富创造更多的社会价值。这也是许多人渴望财富的真正原因之一，不仅是为了满足自己的需求，更是为了能够帮助别人，贡献社会。通过财富的流动，我们不仅能够实现个人的梦想，还能够在更大的层面上创造改变。因此，富人对于财富的态度常常是宽容和慷慨的，他们不会将财富视作个人的私有财产，而是作为一种能够改善他人生活、带来社会进步的资源。这种视野和心态往往让他们能够在财富的管理和分配上做得更加有效，最终实现财务的持续增长和价值的积累。总的来说，财富的流动并非偶然，而是与个人的心态、行为以及对财富的管理密切相关。从心态的调整，到理财与投资的规划，再到个人能力的提升，所有这些因素都在推动着财富的增长和流动。而财富积累的过程中，最重要的并不是金钱本身，而是通过财富实现自我价值，帮助他人，创造社会价值的过程。每个人都可以通过改变自己的态度和行动，逐步迎接财富的到来，并将其转化为更大的社会影响力。因此，不论你目前的财富状况如何，关键是要保持开放的心态，学会尊重和管理金钱，学会与之和谐相处，不断积累自己所需的知识和技能，并通过行动让财富自然流向你。这样，你才能在财富的流动中找到自己的位置，并最终实现财务自由和人生的价值。感谢你看到最后，回复一句三阳开泰，祝愿你阳气永驻，与光明相伴。如果今天的分享对你有所帮助，请按个赞给我响应。还没有订阅频道的，请点击屏幕右侧的订阅按钮与我建立连接，随喜转发，功德无量。